拍照。你说八分钟。刚好提过，这是第二次来了。那今天真的是来，回馈分享。那我们想要谈的话题是实习，实习，实习。因为我觉得大家对实习还是有不是很了解，有些人不知道什么是实习，有些人觉得实习搞什么鬼，可能是在剥夺我们的权利。然后有些人对实习就很正面的一些看法。那我们等下会分享一下。第一个。哦，我平常不会穿这样子，因为我平常是个追星族，我很喜欢 Olivia， 所以他的活动我都会在。那为什么我今天会这样呢？是因为我今天参加是一个蝴蝶计划，然后早上一早起来的时候，我们就为了六分钟，又是倒数。我在这两年为创业的时候都为了倒数在努力。现在倒数九分钟，我要把我的话讲完。早上我要为了六分钟，我要把在六分钟时间把我的 business model 讲完，让大家知道。所以这是我们早上的进行的。那我早上穿这样，所以说我今天才会是这样来。所以我今天赶了两场活动，然后都来分享。那他们，我们实习生就在台下玩。那我今天有带我们家实习生来，那我觉得我很棒。所以我希望如果你们等一下对实习有些问题的话，可以问他们一下。那我们在做，我们是听旅行，听旅行。我现在正在做的事情是听旅行，这是一个文化典藏的服务。什么意思呢？大家都用过这个语音导览器吗？有去博物馆的举手。那有用过这个机器的举手。对，大部分人去的都会用嘛，所以我们就在做这个很简单的事情，就是我们在做这个导览器。那以这来看，这去年有一个活动是那个乐高，它在全一年里面有大概有好像50万人次。然后这个是那个台湾设计周，它在去年在高雄办有30万人次，今年在台北，那是我们会负责协办。那还有这是普利兹的新闻奖，有去过了吗？举手。那下一张你们一定知道，这是什么？台湾岛。那是第几次世界大战的事？那在哪里？哎，硫磺岛的哪边？这个是哪个？这是什么山？那你知道最后面最后只剩下几个人活着？没有，死了三个。所以其实这些事情你们去了，你们没有人跟你说这件事情，其实你这次去旅行或者这次去看展览就没有意义了。还有这个，这是叫做饥饿的苏丹。哦，今天这个小朋友很常出现。那其实这蛮沉重的，这在1993年那个在美国的摄影师叫做 Kevin Cobb， 他在苏丹拍的。他在1993年拍了这张照片之后，把版权卖给了纽约时报。那纽约时报因为这张照片让世界关注苏丹，那大家知道原来苏丹世界上有一个战乱国家，小朋友是没有饭吃的。这位摄影师他站在他的旁边站了20分钟，就为了等这只猫，这只秃鹰走到他后面来拍下这张照片。所以他因为这张照片在1993年引起了对他的回响，所以世界各地就关注了苏丹，让苏丹有点改变。可是，所以他在1994年就因为这张照片得到普利兹的新闻奖。但是因为得奖了，大家来问他说：“那这个小孩子呢？他现在怎么了呢？他你当下你为什么在那边20分钟不把秃鹰赶走，不提出协助，你却在那边拍照呢？”所以他因为受不了压力，他在2个月后就自杀了。其实这些照片就刚刚提到，今天很多故事人嘛，其实我们就在收集这些故事，所以等一下好麻烦去找一下那个刚刚的院长，我们就在收集这些故事，我们希望把这个块土地上这些有趣的故事，这不是有趣，刚刚那是很沉重的故事，把它收集下来，因为这些故事如果没有我们这些人或是没有大家的帮忙，其实这些故事很快就忘记了。所以我们的服务要听旅行。好，那我们还做了另外一件事情是，大家有去过台南吗？台南有一个太平进教会，知道吗？这是一个管风琴，它有122年的历史。哦，那个543还是不不，是历史。还有一个管风琴，它有122岁的历史。那你们下一个念头是什么？你们会不会想要听听看看它的声音？对，所以我们的服务就是，我们就想要把这些声音记录下来。那因为声音应该听不到了，我有录，好吧？那是因为机器的问题。你们等一下要，如果你们等一下要听的话，我再给你们听。好，接下来终于要讲到实习，讲了半天，终于讲到重点。好，那所以在讲这件事情是听旅行这个服务，我们得了那么多奖，还有参加 Idea Show 的服务，其实都是这些学生来帮忙。
完成的。我们现在打1300多篇的故事，像刚刚那样的故事，那这些人都是从政大、台大、成大里面组合起来。但我们的学历最差的是中正大学的那个，没有，对，所以我们的大部分的内容都是学生完成的。啊，好，下一个。那实习是什么？很多人不晓得实习是什么东西。这是我第一次来分享的时候，所以我第一个三个 keyword 有一个重点是我是来认识女生的。好，然后我们的实习生就是这样陪我们到处去认识这块土地，是在林语堂，我们参加林语堂的导览，然后他们把林语堂的故事把它记录下来。然后这是我们的政大的录音师于安，他在我们的专业的录音室里面录音。那你们看我们的录音室的怎么样进化？过去是只是衣服外套铺着而已，所以这是金石创业精神。好，那我们这是前两天在拍在影片，所以我们去了北投、淡水，还有大稻埕。那我们的主要的整个伙伴都在这边。然后这是我们在另外一个场景拍的照片，其实他们都非常的专业，所以这就是实习。实习是可以让你先体验社会，然后先了解你到底喜不喜欢这份工作。那我们去看实习大叔，这都是我们的实习生。这我们去参加 Google， 所以其实实习是一件非常有趣的事情。你们看过实习大叔吗？实习大叔是一个非常好看，它是一个人生的缩影，或者说一个社会工作的缩影。我觉得你们看的话会了解，就是以后工作状况怎么样。不过你们现在应该不能体会，反正你们就把它当做一个很有趣的事情。等你们10年后再看一下，你会有不同的感触。那还有，这是我们实习生做的。我们一个 partner 是从外国回来的，所以他只看得懂英文，所以他的企划书先要写英文版，写完英文版再翻成中文版。所以这些企划书，我们参加的 Idea Show 比赛的企划书都是学生写的哦。然后我今天早上才能有争取到6分钟在那边 demo 时间。那实习，有些人会对实习有一些误会，说实习你妈的科图，我刚骂脏话吗？在苦读我要用比较低的薪水，然后做很多的事情。是的，在我们这边，在 startup 公司确实是蛮辛苦的。我知道很多大公司是不一样，像我认识趋势，他可能就是台大学生就去趋势，然后每天坐在电脑前面 ，king 就可以了。但是这样子，你们要这样的生活吗？我相信不是你们要的，坐在这边的不是，其他人我就不知道了。那听旅行，这是我们另外一个编辑写的。那他在我们去参访日新铸字行，谁知道日新铸字行？它是一个全台湾最后一个活版印刷的，他张介什么张老板，他很想要把这个活字版印刷这个保留下来。那我们编辑写到很感动，但是没有行动，这是我惭愧的地方。我们就是如果你没有试着去做这件事，或者刚刚那位Apple 他没有真的飞到柬埔寨去做这件事情，没有真的伸出援手，没有开始画这图的话，你可评就 Apple 嘛。对，所以说你就没有办法，你没有付出行动的话，你永远不会完成。那对实习会有很多很多的阻碍，什么阻碍呢？这是我们也是去有一个创业的团队叫做爱撇撇网。那因为我很想认识他，因为他真的长得，我们就是在那边，然后他真的谁的鬼叫？他是很正，所以我好想要认识啊。对，糟了，你们是你们那一届的，然后。但是我后来看到他的粉丝团，就发现他有男朋友，所以我就，而且还有一个，啊，还不行，靠，不行啊，然后不关我事，那可以帮我马赛克吗？好，所以我的心就碎掉了。那这时候很想有一把刀把他砍爆。你跟十一家有什么关系？没有，只想说天下无难事，只怕有心人。所以说你们要真的去做，你们就能达成目的。所以我们在等着他分手嘛。好，实习，那接下来就要谈的是实习，就是说刚刚提到的就是实习生有很多很多的困难。好，那我们看最后我们提到的就是我们实习，我觉得最重要的就是破，应该不是说实习啊，任何一件事情就是你没有改变，你没有试着去改变突破，你没有去改变跟你以前不一样的生活方式跟你的工作习惯，所以你就永远不会有其他的突破。那这都是在实习大叔教的一些内容，然后你要相信自己，相信彼此，你要相信一个团队。那还有就是要多参加这些实习生媒合会，因为我刚刚看到举手的人很少，可是你们看台大媒合实习生媒合会其实人很多很多，就知道你们现在已经输在很多的起跑点上，很多学生像他们这样子已经在写企划书，在已经体验人生了，可是你们坐在这边看焦点非常棒。那
我们之前也招募了很多实习生，那我们现在我们之前有20，我们大概有跟20到30位实习生合作过，所以为什么今天来分享这些，是因为我太了解实习生了。还有我收到一个实习生的，这是他给我的履历，送这么大一包，还有送我2份的履历，然后还有老师的那个的推荐函，然后还有他的作品集，还有光碟。结果我说他要来，就后来放了我鸽子。好，这就是一个态度。最后一句话了，这是我们昨天实习生Amber 写的。他想，你可以轻视我们年轻，但是不要小看我们的能力。我也相信你们，我很相信大家，所以说你们要相信自己，你们有能力改变这个世界。谢谢各位。